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这边这个金杯昨天装好了，可以喷漆了。这个换防冻液，下边都是喷漆的活儿。这边这个小事故，这个外壳都已经合好了，前杠、大灯、机盖什么的。今天可以把发动机吊上去。这边这个发动机就是那个效大梁的那个帕萨特的发动机。这边这个发电机撞坏了，还有这个壳，这壳上发电机的这个角也撞坏了，给它换个壳。本来说给它焊一焊的，但是它这个找不着了，丢了。撞的时候可能掉了，没拿回来，就只能换一个。换一个这个正时链条壳，就可以把发动机吊上去了。金杯小面包喷漆喷完了，等一会儿把牌照装上就可以交车了。这是它那个撞坏的那个前杠。这两天一直在接这个水管，就是地上通到楼上一个水管，从这儿进去。通到这儿一个水盆，然后又通到那个屋里一个水管，这个是下水，从这儿斜着出去。对。开始吊发动机，举行仪式。往这边靠。你个往这靠。往你往西边。西边这。这个人多了，这是多了。我就是个秤砣，负责压秤就行了。你过来，你过来。进这儿，你别在这吊了，你把那弄哪弄啊，弄啊那。你下往这里往边上放好。帕萨特领域换水箱，那个水箱咋了？水箱漏水了。金这儿快装完了吗？今天下班之前能装完吧？我这装完都是他了，我这装完了，我是你明天的。你明天干嘛去？明天洗一天。相亲去啊？反正我这装完我是你这边我这边行。你别给我留尾巴就行，我接着装可以，你别让我把别的东西拆了再接着装，你这可就有点过分了。我给你说个地方，这装了个大包车，然后这个一样，哎呀。你明天干嘛去？我明天回家。回家相亲啊？又相了哪一个妹子？我一个不是回家相亲，一个回家没地方有点事。啊，有事儿。赶紧装，争取下班之前装完啊。金正，装成什么样了？明天我应该怎么装？明天你收尾吧。哪儿都装好了，哪儿没装好啊？如果这水管门不是都装了，就说这个大铁链，这个大铁链，这个管儿，上的这是水管，外边水箱冷静器。行，下班吧。外边这东西都放哪儿去了？这钢铁什么的。这钢铁跟这说跟这水箱框架，然后水箱冷静器，这个风扇这都得打口量打透。好嘞。还有保险杠。收工吧，把你工具拿走啊！明天你不在，后天过来就没了。我这螺丝在那大水箱里边啊。好，
把你的工具都拿了啊，地上这些，要不然你明天不来，你后天来了，这地工具就没了。